台湾这些人还不能再回答的话，那智商应该也就不到1位数了。稍微关心一点国际新闻，稍微关心一点政治，稍微关心一点选举的人，整个过程你看完，你应该都知道这个817就是假的。别说817了，你再看看其他的所谓的民主国家，不是也一样吗？所以台湾的司法今天他这样判，他判李进勇等等所有都无罪，就是告诉大家，我们这个司法是混蛋王八蛋，我们这个司法就是党国的工具。你敢说蔡甲博士，我就判你有罪。蔡甲博士是至高无上的，而李进勇听谁的？李进勇是听从蔡甲博士的。李进勇是国家机器。李进勇当时在说我们频道的时候，说我们侮辱皇权了，他们是皇帝。我们当时指责他817的时候，我们是侮辱他了，侮辱公署了。结果我们等了好几